法治故事耐人寻味，不容错过。2009年3月7日，宋敏的天塌了。这天，他未满18岁的女儿杨晓婷成了植物人。杨晓婷生于1991年5月，当时还是一名高3学生。父母在他小学毕业时就离了婚，他被判给了母亲。母亲宋敏把全部心血都倾注在女儿的身上。杨晓婷勤奋乖巧，学习优异，进入青春期后，个子猛窜到1.7米，青春靓丽。就在宋敏期待女儿在高考中考出优异成绩时，悲剧骤然降临。得知女儿是和人发生性关系导致惨剧，宋敏根本不相信。在医院里，他揪住了当事男孩郑俊海，逼问事情的经过。据郑俊海说，2008年7月，21岁的他刚刚大学毕业，正在找工作。在一次 QQ 聊天中，他结识了杨晓婷。杨晓婷告诉他，自己即将升入高3，想趁这个暑假放松一下。郑俊海给了杨晓婷很多有关高考的经验和建议，两人非常投缘。在 QQ 上交往了1个多月后，8月的一天，两人相约正式见了面。有网聊的基础，两人一见如故，彼此都留下了好印象。现实中的这次碰面，让两人关系迅速升温。两个人在 QQ 上已无话不谈，还以老公老婆相称。2008年10月，刚在上海一家外贸公司工作1个月的郑俊海，领到第一份薪水后就邀请杨晓婷吃饭。杨晓婷欣然接受了郑俊海的邀约，感情在约会中再次升级。此后每隔一段时间，郑俊海就和杨晓婷约会一次。来自异性的温情和滋润冲淡了高考的压力。虽然高考临近，但杨晓婷却春风得意。杨晓婷的这些变化没能逃过母亲的眼睛。经过一段时间的暗中观察，宋敏断定女儿恋爱了。宋敏命令女儿马上和男友断绝关系，从女儿那里强行要来了郑俊海的电话，打电话以杨晓婷未满18周岁为由，要求她不要和女儿往来。杨晓婷很孝顺，不想让妈妈失望，当着妈妈的面，她发誓不再和任何男孩来往。其实这段懵懂情感没有被浇灭，反而越烧越旺。杨晓婷改用手机上 QQ， 两人不定期的相约见面。2009年3月7日，星期六，高3学生上午照样上课。刚刚被上海一所大学自主招生预录取的杨晓婷，临走时和母亲撒娇说：“妈，辛苦你了，等我上了大学，一定勤工俭学，帮你分忧。我不舍得让妈妈辛苦一辈子。”宋敏十分欣慰地说：“你只要顺利被大学录取，妈就心满意足了。”杨晓婷一阵风似的出了门。据郑俊海说，杨晓婷一出家门便用手机上了 QQ， 见郑俊海已经在 QQ 上留言：“中午放学后，在你学校附近的味千拉面馆见，不见不散。”杨晓婷回答说：“好，我刚出家门。”中午11点，杨晓婷来到味千拉面馆门口，郑俊海早已等在那里。用完午餐后，一对年轻人相拥着来到旁边的宾馆，开了一间大床房。一进房间，两人就纠缠在一起，将彼此交付给了对方。完事后，两人躺在床上边看电视边聊起天来。据郑俊海说，下午4点，杨晓婷突然对他说有些头痛。郑俊海连忙把他拥在怀里，担心地问：“很难受吗？要不要去看医生？”“没什么，只是有点头痛。”“要不要我帮你去买些什么药？”“不用了，躺一会儿就好了。”
杨小婷掩饰不住脸上的痛苦，不一会儿，她又做出了要呕吐的动作。她从床上爬起来，说着：“我去下厕所。”就急急地往厕所里跑去。郑俊海以为她去解手，没有在意，继续看着电视。过了好长时间，杨小婷还没有从卫生间里出来，郑俊海连呼了几声，杨小婷始终没有应答。他走到洗手间门口敲了敲门，还是没有回应。郑俊海推开了洗手间的门，发现杨小婷头朝门仰面倒在地上，他吓了一大跳，急忙跑过去摇晃了杨小婷，喊道：“你怎么了？你醒醒啊！”可是杨小婷却紧闭双眼一动不动。郑俊海又急又怕，浑身颤抖。几分钟后，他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将杨小婷抱到了床上，不停地呼喊着她的名字，祈求她快快醒来。还根据自己既有的医学常识安慰自己说：“杨小婷看上去十分健康，没听她说过有什么病，她只是暂时晕了过去，过一会儿就会醒过来。”郑俊海的呼喊没有唤醒杨小婷，更可怕的事情却发生了。杨小婷小便失禁了，郑俊海更慌了。他想找父母来帮忙，可父母都下岗了。如果知道他和一个高中女孩在宾馆里开房，一定会很伤心难过。郑俊海放弃了向父母求助的念头。他和杨小婷是在 QQ 上认识的，平时一直单线联系。杨小婷的妈妈打电话找他，用的也是杨小婷的手机。郑俊海不认识现实中的杨小婷熟识的任何人，无奈之下，他只好掏出杨小婷的手机，随便找了一个号码，按下了拨出键。据郑俊海对宋敏交代，他当时一接通就急切地问：“你是杨小婷的什么人？她出事了。”那边急了说：“我是杨小婷的同学蓉蓉，你是谁？她出什么事了？”“我是杨小婷的男朋友，杨小婷在宾馆不省人事，你快点过来好吗？”郑俊海用近乎哀嚎的声音恳求着。蓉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说了一句：“我马上过去。”就在这时，郑俊海的手机响了，是他的一个大学男同学打来的。他仿佛找到了救星，把宾馆里发生的一切告诉了同学，请他出主意。这位同学就住在宾馆附近，很快就赶到了。他看见不省人事的杨小婷，顿感情况不妙，建议郑俊海报警。郑俊海连忙拨打了110。很快民警赶到了，看到不省人事的杨小婷，民警拨打了120急救电话，同时对现场做了勘查和取证。蓉蓉赶到宾馆，警察知道蓉蓉是杨小婷的同学后，叫他赶快通知杨小婷的家人。蓉蓉拿着杨小婷的电话，拨通了宋敏的电话，说：“婷婷出事了，被送去虹口医院抢救了，你快去，完了怕来不及了。”突然袭来的惊天噩耗让宋敏的脑海里一片空白，他冲到马路上拦了出租车，赶到医院。此时做完笔录的郑俊海和蓉蓉随警察也赶到了医院。女儿已被送到手术室抢救，宋敏这才揪着郑俊海质问起来。听完郑俊海的讲述，宋敏浑身发抖：“不可能，我女儿向我保证过，高考前不和任何男孩来往，她怎么可能和你去开房？”郑俊海痛哭失声，说自己根本没有想到一场男欢女爱会引发这样的悲剧。这时医生从抢救室里出来，宋敏冲到了医生面前询问究竟。医生告诉他，杨小婷是脑颅内出血导致重度昏迷，因病发时间较长，没有救治的希望，建议放弃治疗。医生的话让宋敏瘫软在地，他哭着跪求医生。在宋敏的哀求下，医生返回了抢救室。经过4个小时奋力抢救，杨小婷颅内血块被全部取出，出血止住了，
但还是处于重度昏迷状态。医生为杨晓婷做出的诊断结论为脑颅左侧颞顶部 AVM 出血，左侧额颞顶部硬膜下血肿，脑疝。康复情况必须等危险期过后才能确定，估计 90% 会是植物人状态。宋敏呆立在女儿的病床边，呼唤她的名字，可女儿没有任何反应。晚上，在为女儿擦拭身体的宋敏突然发现女儿的胸部和背部有多处乌青块，这更加重了她的猜疑。女儿身上光洁如玉，没有任何伤痕，为什么现在却有了多处淤痕？一定是受到强暴反抗导致的。郑俊海撒谎了，他讲述的都是虚构的，是他引诱强暴了女儿，他是强奸犯。宋敏把怀疑反馈给了警方。此后，宋敏一边等候警方的调查结果，一面全力救治着女儿。杨晓婷住在重症监护室，短短几天就花光了家里仅有的积蓄。更让宋敏绝望的是，女儿的病情没有任何起色。不管宋敏怎样呼唤，杨晓婷始终一动不动。很多人劝宋敏放弃，她却四处举债，咬牙坚持着，坚信女儿会醒过来。终于，宋敏在女儿的病床前守护了12个日日夜夜后，2009年3月19日，杨晓婷脱离了生命危险。然而，杨晓婷依然不能说，不能动，对周遭的事情毫无反应，偶尔还会陷入昏迷。救治仍在继续，不到1个月时间，杨晓婷已花费40万元，钱都是宋敏借来的，接下来的药费更是无底洞。郑俊海在杨晓婷被送到医院的当天垫付了4000元，此后便没再出钱为杨晓婷救治。这更让宋敏判断，郑俊海所说的爱婷婷只是他为洗脱罪名的借口，如果有真爱，怎么会在爱人生死攸关时无动于衷呢？为了给女儿讨公道，4月9日，宋敏向公安机关报案，指控郑俊海对女儿实施性侵犯，强奸致使病人发病。虹口区公安局正式立案进行调查。通过对双方社会关系的调查，警方没有发现郑俊海有作案嫌疑。警方调查两人交往记录，发现他们早在半年前就在约会。事发宾馆里调出的录像也显示，两人相拥牵手走进宾馆，没有强迫迹象。而性侵犯、强奸是指女性不知情情况下或违背女性意愿实施的性行为，两人不符合这两种情况。公安机关根据调查情况及医生诊断分析，认定杨晓婷昏迷系自身身体原因所致，排除郑俊海有故意伤害强奸嫌疑。于2009年4月15日向宋敏发出不予立案通知书。这份通知书给了宋敏沉重打击。郑俊海毁了女儿的一生，难道可以逍遥法外吗？宋敏不甘心。绝望的宋敏一边奔走着为女儿讨公道，一边筹钱给女儿救治。他变卖了所有能变卖的东西，包括女儿的电脑和手机。可杨晓婷依然呈现植物人状态。2009年10月，虹口区公安局再次对事件进行了调查，依旧未找到郑俊海涉嫌犯罪的证据，再次给予不立案的决定。此时的宋敏已经拿不出1分钱给女儿治病，举债无门，只得在女儿病情稍趋稳定后把她带回了家。残酷的现实让宋敏接近崩溃的边缘，他多次约郑俊海商讨救治杨晓婷的方案，无奈郑俊海却多方推诿。宋敏再次被激怒，
即便是女儿真的自愿和他开房出的事儿，如果为延误时间，错过最佳救治时机，也不会成为植物人。他无动于衷，是可忍，孰不可忍。盛怒之下，2009年10月，宋明以女儿名义向上海市虹口区法院提起诉讼，诉郑俊海侵害婷婷生命权、健康权、身体权，并提出医疗费等总计达150多万元。诉状中称，原告与被告见面后，被带至被告事先订好的宾馆内，被告对原告实施性侵犯，致原告严重昏迷。在原告出现异状23小时后，被告才打电话报警。被告延误时间，应对原告植物人状态负主要责任。2010年3月2日，法院受理此案。上海众华律师事务所的蔡律师为杨晓婷代理这起案件。蔡律师随即着手收集证据。鉴于此前明显缺乏对杨晓婷有利的证据，蔡律师认为，确定郑俊海是否对婷婷实施性侵犯，病发后是否拖延救治，两人手机通讯记录，包括手机 QQ 聊天记录，是最有效的证据。然而，杨晓婷的电脑和手机已被宋敏卖掉。蔡律师去电信公司查询两人的手机聊天记录，事隔1年，记录早已没了踪影。事发时，郑俊海和蓉蓉，郑俊海同学的手机记录也已消失。2010年7月，虹口区法院对此案进行了第一次开庭。法庭上，被告律师认为杨晓婷和郑俊海是正常恋爱，杨晓婷突发脑出血昏迷，是身体疾病或缺陷所致。对此，原告提出异议，递交了鉴定申请。根据原告这份申请，虹口区法院于2010年8月委托上海华医司法鉴定所进行了鉴定。鉴定结论为，被鉴定人2009年3月7日出现昏迷的原因是自身疾病 AVM 出血。事发日剧烈活动和情绪波动可能成为脑出血的诱发因素。证据明显不利于杨晓婷。2010年10月，上海市虹口区法院第二次开庭审理此案。双方争议的焦点集中在了郑俊海是否存在延误救治上面。蔡律师认为，心脑血管疾病如能在第一时间抢救，康复几率很大。郑俊海在事后没有及时报警，没有采取更为妥当的方式，是造成杨晓婷现状的主因。即使杨晓婷的病是先天性，但如果没有剧烈情绪波动，不会发病。他是个未成年人，郑俊海应当承担主要责任。但被告律师则认为，郑俊海事先不知道杨晓婷有病，两人发生关系时一切正常，不存在诱因之说。对于双方的争执，法院认为，第一，事发当天原告与被告系男女朋友关系，发生性行为双方自愿，且被告、原告母亲之前对原告的病情或身体缺陷亦不知情，故被告对原告不存在侵权行为，对原告遭受的损害不存在过错。第二，事发时原告虽系未成年人，但已满14周岁，将近18周岁，谈恋爱进而发生性行为，系一般社会行为而非法律行为，故不受有关民事行为能力规定的限制，故被告对此在法律上并无过错。第三，对于事发当天被告是否存在救治延迟行为，根据公安机关对郑俊海的询问笔录，事发时间为2009年3月7日16点多，被告报警时间为当日16点54分。期间，他曾采取试图唤醒原告、向朋友打电话求助等行为。综上所述，法院认为原告所受损害系意外事件，对此原被告双方均无过错。2010年12月9日，虹口区法院对此案作出一审判决，
被告郑俊海对原告不存在侵权行为，对原告所遭受损失亦不存在过错，被告侵权责任不能成立。然原告所受侵害巨大，实堪同情。根据公平责任道义原则，酌情认定被告应分担原告损失10万元。面对这份判决，宋敏悲愤欲绝。好，故事说到这儿就结束了。